今天是2021年10月14号，第二章的第一次上课哈。我们今天要嗯，第二章要介绍这个半导体的这个元件的材料分析哈。那大概20年前哈，2000年以前，这个元件的尺寸哈，都大概 micron 等级的哈，啊，micron 等级的哈。那那个那个元件的这些分析哈，就是说，又没有那么普遍了啊。那现在已经都到纳米等级了哈。纳米等级的话，早期 micron 等级，你用光学显微镜就可以看了啦。你到纳米等级的话，光学显微镜就是不够的，那你要很多其他的分析。而且现在技术越来越进步，我们有用很多的材料哈。那我们就要做这些材料分析。那现在半导体这个材料分析几乎都是会独立成一个部门这样子哈。那可以想见其重要性啊。那我们这边大概会讲8个主要的材料分析哈。那这个都是我们自己实战经验哈以及根据那个大量文献参考哈。这个包含英特尔三星TSMC 等等哈，我们参考这个大家的普遍的做法，所以这是实战经验不是照本宣科的所以我们整理出来这些常用的材料分析。好，第一个就是 S-ray 的 diffraction简称是 XRD。第二个是 S-ray 的 photon electron spectroscopy 第三个是拉曼的 spectroscopy 然后第二支是 electron microscopy 第五是 TEM 跟 EDAX TEM 的 EDAX 还有2至6是 electron energy loss 的 spectroscopy EELS，再来是 AFM atomic force microscopy，那2.8是 secondary ion mass spectrometer SIMS 那这都是很重要的这个材料分析很重要的材料分析那几乎这个我们都做过这样子都做过好，那分析这个材料我先大概讲一下它的这个背后的这些作用的机制啦那其实很简单，就是半导体或者说固态材料领域大概就是你能侦测大概就是光子电子生质光子电子生质那这些光子电子生质都会彼此的交互作用，都会彼此的交互作用。我们比如说，我们举几个例子光子跟电子的交互作用比如说我光子 X-ray 跟电子的散射我们侦测到散射光散射的 X 光就是 SRD 那光子如果把电子打出来，我侦测到电子，这叫 SPX 那如果打入生子，打入光子跟晶体的作用生子侦测光子就是拉曼散射等等等等之间就是这3个互相交互作用啦。那早期科学家很聪明发现这3个都有交互作用的这些物理机制就慢慢去利用这个相互作用的物理机制就可以找到一些分析的这些发明这个分析的工具。那这些工具都很有用这些工具都很有用，这如同好像指纹，人类比如说我们呃进出海关是不是要脸部辨识还要指纹辨识对不对这个像这种可以当做一种fingerprint 的这个指纹辨识的这些
这些能谱的这些分析工具哈，就非常非常重要哈。它有独特性跟专业性去分析特别的材料分析特别的材料好 ，OK， 好。好，我们接下来讲这个 S-ray 的这个绕射分析，S-ray 的绕射分析要镜头一个角度，可以这样也不对，这样也不对。好啦，不管了。好 ，S-ray 的绕射分析第一个2:1 S-ray 的绕射分析它这个 S-ray 的这个加速电压很大很大，S-ray 管的加速电压很大，它的波长大概是0.1到10的 angstrom那 angstrom 不好打了大家跳一下15页这边有做一些有截录这个一些电磁波能谱的这些图了那 S-ray 就坐落在这里大概是0.1到1 micron， 然后它就是0.1个 angstrom到10个 angstrom那能量越大的我们叫 high S-ray， 能量小叫 soft S-ray。然后我们在晶体分析的话，大概就是 angstrom 的 order 啦因为我们的要 S-ray 要跟晶体这个晶格常数要大小数量级要一样嘛，所以大概就是 angstrom 的 order 我们就可以分析这个晶体的这个结晶晶体的结晶好。那我们回过头来这个图稍微记一下这个就是一个示意图了一个示意图就是说，我 S-ray 打出来是会发散，可是我经过一个铅的这个铅板，然后让它再聚光打到晶体上面，那个晶体会旋转那你在某一个角度，你就会打出一个2D 的绕射图谱。你再旋转一个角度，又会有一张，又再旋转一度，就有一张。所以事实上现在的结构生物学我们是收集3D 的 S-ray 的光谱，但是在我们这个薄膜半导体薄膜材料我们其实就是打那个角度的打不同角度的这个。而且我们没有取到2维，取1维就好，后面会说这是一般性的这个 S-ray 的绕射的这个光谱。那 S-ray 是用途很广泛那主要都是在辨别结构那其实现在最重要，像现在不是有那个新冠肺炎嘛那些药如果是那个像那个。怎么去解那个新冠肺炎那个结构？那就2个方法，一个是 X-ray 方法，一个就是核磁共振解它的方法。那如果那个 X-ray 是比较快，如果你能够把那个病毒把它冷冻下结晶的话，你就可以快速解它的结构所以这个都有这个 X-ray 各的领域都有在用。那我们生物那边我们不讲，我们只讲我们在这个。为电子工程在半导体这边的半导体这边的那我们知道这个如果你有学过固态物理如果没学过就知道这个概念就好了你这个光打到一个晶体里面，它会散失，它会产生绕射，所以说10晶格是长这样，对不对？早期我们没有 T 验的话，我们没有办法肉眼去分析这个10晶格。那在大概约100年前很恐怖了，100年前了1920年的时候，大家要分析这些不同矿物不的结晶比如石英什么方解石什么钙钛矿什么一堆矿石的结构，你要怎么解决它？知道它的结晶呢？就是打 X-ray 就是打 X-ray。然后那早期的这些理论物理学家也很厉害这些打出 X-ray 的光谱，他们就可以用傅立叶转换就把它
反推出它的十金格的这个结构。比如说一个晶体哈，它有两种结构，一个叫导晶格结构，就是 X 光打出来的那个图谱叫做导晶格结构。那另外一个就是我们习知的这种十晶格结构。好，那我们知道这边就好，就不再深入了哈。那我们就是早期这些科学家利用 S 瑞把这些导晶格，在导晶格把它再计算出来，换成十晶格都解决了。比如说现在十晶格结构我们都很清楚，我们就直接拿来用了啊，直接拿来用啊，直接拿来用了哈，要记住哦哈。好。那 S 瑞是一个非常强大一个非破坏性的分析啦哈，用于侦测晶体的材料的特性，它提供结构啊、相位啊等等参数啊，还有什么晶格常数嘛等等这些参数，还有同分异构物也可以，比如说同样的结构，它有不同的结晶的倾向，比如说 orthorhombic 或是 tetragonal， 那它在不同的条件之下，它会形成不同的同分异构、不一样结构的、不一样结晶的结构的形状哈，你也可以用 S 瑞把它分辨啊，可以用 S 瑞把它分辨。我也用 S 瑞才能分辨同分异构物同分异构物这样子，因为那个结构的不同，它的周期性排列不同，所以 S 瑞打出来的图谱是不一样的。所以 S 瑞也是一个所谓的指纹图谱一个指纹图谱就是某一种结晶材料、某一种元素、某一种结晶材料，它的 S 瑞图谱是独一无二的，是独一无二的。我们就是喜欢这种独一无二，我们才会辨别它是什么东西。就像每个人的指纹一样，每个指纹都不一样，我会辨别你跟那个 Michael Jordan 的差别，类似这样，或 Stephen Curry 啊什么的大家不一样好，那其实大家也可以这个分析应力啦微应变的效应那这个后面会讲那我们现在silicon都会把它做一些应力微应力的那个把silicon有点拉应力或压应力，那拉应力、压应力它晶格常数是会变，那 S 瑞图谱也会变所以你比较有应力跟没应力之间的 S 瑞差异，你就可以知道它有没有受应力所以 S 瑞这个而且是非破坏性的非常非常好用。那这个大概抄一下，我忘了打这个 S 瑞原理还是按照之前的布拉格定律啦，2D sin 西塔等于 n 浪达，光程差等于波长整数倍啦波长整数倍，因为现在 detector 都设计在2西塔的地方detector 都设计在2西塔的地方这个就是样品送进去嘛然后它会在那边转样品会在那边转有的是 detector 在转有的是样品在转都有啦，反正就是相对来讲不管是样品转或者 detector 转，就是这个2西塔是一直在绕一个大概绕我看大概绕几度，大概绕80度左右大概就绕个20到80度左右了就这样绕，然后就可以打出几乎把所有的镜面都打出来了这个样子几乎因为晶格是对称的嘛大概只要打一个固定的角度就可以了不用全部打360度，但生物分子要打360度，生物分子没有说有那个什么对称性很强的对称性，那生物分子要打360度，那这个一些固态晶体因为它都有很强的对称性，所以它可能只要打个90度以内，这样就够了好，那我们看一下这 S 瑞的例子那我们通常都是打这个还是普遍叫 1D S 瑞那我们这个晶体比如说这个晶体是 nickel silicide 有结晶的 nickel silicide。
如果没有结晶就没有峰值哦。2D 上海系打的 N 浪打，这个前提是这个晶体是有序的排列，就是结晶，它才有建设性的干涉。一定要有结晶性，才有建设性的干涉。OK， 所以这个 nickel silicide 是你要辨别它有没有结晶。你一看你一去打 SRD， 你就知道哦，它有结晶哦，它有结晶。那你怎么知道这个？甚至你都不知道你的晶体是 nickel silicide 怎么办？其实这个都有那个有很完整的这个资料图库了啦。所以其实这个仪器里面这个图库、这个资料库都连接起来，而且上网它都是定期会更新这样子，然后就像 Google Map 这样，它就会更新这样。所以你大概知道，纵使你不是很清楚你是不是 nickel silicide 应该你自己要知道了你的 nickel silicide 去打的话那你会发现它有很多的绕射风。就是说它在100、002、200、102等等这边会产生一些绕射风。比如说在这个平面有建设性干涉，那你说有些平面为什么不见？比如说111，那就是产生破坏性干涉，11就不会出现例如是这样。不好意思把电话切掉好。OK， 所以这个就是可以拿来当一个很好的指纹图谱，而且还有第一个你可以第一个看它结晶性嘛还可以看什么元素的分析因为你这个都有资料库去对嘛，在这个200这个图谱这个角度其实可以切得很细很细很细的，而且这个 peak 出现的位置会跟那个材料的结晶有关所以从它这个 peak 出现位置还有大小峰值你看这很像那个某一个山脉嘛，对不对每个山脉大大小小已经不一样比如五指山跟什么七星山跟什么大巴尖山，它每个山脉山峰之间一定都不一样嘛，对不对不可能完全全世界不可能完全一模一样形状的山脉嘛，对不对你看这一模一样，不可能一模一样，所以说这一看就知道这就是 nickel silicide 的这个结晶这个结晶。那如果你结晶越好的话，这个半高宽越窄，也就是说这个越接近所谓 delta 方旋越接近这个尖峰的这个 delta 方旋如果是越 sharp 的话代表它的结晶性越好，结晶性越好结晶性越好。好，我们再来看一下，如果你是拍 2D 的话是这样的那拍 2D 的比较少用啦比较少用那也不是说不会用啦那这个通常这个后来我们跟电子束结合，我后面再讲了这个通常是在解生物分子才会用这个啦，我们一般固态晶体不太会用这个这样就够了，这样就够了，因为我们主要辨别材料跟结晶性，因为不同材料、不同结晶性对它的电特性会有很大的影响，尤其是海水材料，有结晶跟没结晶就差很多了。有结晶的 K 值就会大，没结晶可能会大到几倍以上所以这个还有这个金属有结晶没结晶那个电阻率也会差到好几倍所以辨别有没有结晶是很重要的好。那另外一个例子就是 TIAL 这个我就是选这个常用的 metal gate metal gate 就 TIALN 嘛后面会讲，先记起来 TIALN 像这个他先做这个就是 TIAL 的这个不同比例的 SRD 的图不同比例的 SRD 的图。当这个是0，就 Alumi 是0的话它的绕射风是长这样，所以 Alumi 是25Alumi 是33 ，Alumi 是43。也就是说，你如果要研究这个 High K 材料的话第一个你要现在都用 ALD 嘛，其实你很好控制它的成分。
然后控制它的成分哈，你再看什么样的情况之下哈，它比例之下它的峰值哦，可以它的 SRD 的图谱是如何，所以这个就可以相当于你自己的一个资料库。所以以后比如说你在下一批你要做一个 TIAL，它的 AL 的比例到底是多少呢？那你就可以用那个 SRD 去打。如果你之前已经做过这个资料库的话，一打，比如说蓝色的，哦，我知道我现在我这一次的，这一次的这个 Alumi 的成分比是33这样子，哦，33这样子，哦，所以这个也是一种另类的应用的，哦，所以也可以做那个结晶性跟材料分析，哦。这大概就是一个相对定量的啦，没有说绝对定量的啊，就是相对的哦。阿鲁米占比是33%，哦，好，那相对来看这个结晶性这个图啊，这个TIAL 哈，TIAL 哈，它这个应该是 TIALN 呐，它没有写，它没有把 N 打出来，它只是说这个铝。这个铝的 X 占多少铝的 X 占多少？那相对来讲，它结晶性是没有 Nickel 10好但是没有关系，看你怎么用了。像我觉得这边像这个应用比较偏向什么？要决定阿鲁米的成分阿鲁米的成分的相对百分比相对百分比。那这边的话要看 Nickel 10结晶好不好就是看你怎么用都可以就是这个数据都可以帮助你去解读这个结晶性还有元素的这个相对百分比好，所以就是很好用的很好用的这个这个这个工具了那我那我这边补充一下啦这是我们自己做的啦这是我们自己做的啦这是我们自己做的啦这是之前有个这是我了这是吴永俊然后为什么我为什么说这不是说老王卖瓜自卖自夸啦，就是说要大家知道就是我知道你们这一代在大学不学的都会有个疑问，知道怎么用，我学这东西要怎么用那这甚至更夸张，不能吃嘛所以我现在跟大家讲说，其实教给大家这些东西都是很实用的像我们在做这个 HZO 这个材料，因为它是一个铁电的材料，可是它要结晶成 orthorhombic 相，它才有铁电特性。要结晶成 orthorhombic 相才有结晶特性，这人家已经研究过了。那我们现在直接要拿来做成元件，那我是不是要先确定我现在讲的 HZO 是 orthorhombic 相，对不对？要不然人家不信人家说你这个做研究不严谨对不对在画胡烂对不对？那我们就要去做什么 SRD 然后确定 HZO 是 orthorhombic 相orthorhombic 相那 HUO 之前的 H-rate 人家已经分析过，所以我们打出来跟它一模一样，所以代表我们在元件上的 HZO 也是 orthorhombic 相orthorhombic 相所以说今天教给大家都是我们10几年来的实战经验，所以说应该怎么讲啦？那伯克莱、史丹佛MIT 做的也就是这个样子而已东京大学做的也就是这样子而已啦，没有什么了不起，大家都差不多啦。台湾在半导体跟世界都是齐步领先的啦没有说别的外国的那些大神就比较厉害，没那回事啦就是说跟大家建立信心就是人家做的我们都会，甚至这个我们用那个同步辐射去做这个，后来欧美那些伯克莱那个欧洲这些大学都学我们用同步辐射去分析因为同步辐射是更强的 X-ray 就是这样子那给大家信心我不是说就说我举我们例子很臭屁吴老师臭屁拽200万，不是这个样子
就是我们做得到，你也做得到。那课本教的东西，学校教的东西，是老师教的东西，是实用的，是重要的，是可以用的。好，再来教那个2之2哈，2之2啊 ，S 瑞这个光谱学哈，叫 XPX， 简称叫 SPS。那如果你是化学材料领域，它有时候叫 S 卡啊，这两个是同义的啊。那很简单，不要把它想太难，这个就是 S 光电效应啊 ，S 光电效应。哦，我们早期讲光电效应就是把表面电子打出来嘛，那你现在用 S 光的能量是不是比较强？S 光能量比较强，所以它就会把内合成的电子全部给你打出来会把你内合成的电合成打出来。为什么？因为 S 光能量很强，比以前早期的光电效应用什么某一个波长的紫外光或紫光、蓝光或红光，那个波长小得多了，那个波长大概都是几百纳米 ，S 光是1 angstrom 对不对？1 angstrom 能量是那种红光的几千倍，对不对？所以它会把内合成电子全部给它打出来，啪啪啪啪啪，全部给你打出来这样子把它电子全部打出来那记一下光电子来自于表面1到10纳米这个我后来改的，你们自己笔记抄一下表面1到10纳米它可以把那个内合成表面到内合成全部把它打出来所以叫 S 光电效应。那 S 光它的特色是什么？能量很强，所以它可以把 1s、2s、2p、2p6哒一直到外面，所有电子全部一拖拉库里面全部可以打出来全部可以打出来这样子全部可以打出来那有时候你不是单元素的，比如说是 nickel silicide， 或者说一些化合物哈夫尼阿塞，那你可以看它的间接的电子，因为在间接的电子它的跟那个跟哈夫尼尔，就是哈夫尼阿塞跟氧化哈里面那个电子跟氧跟哈夫尼有间接的电子，跟在哈夫尼阿塞里面的哈扣内合成的电子它的间接能是不一样的，所以你也可以分析它有没有跟氧间接所以是非常那个可以分析这个间接的资讯可以分析间接的资讯。那原理也很简单就用 S 瑞A 就是你待测物的原子或分子那你打入高能量的 S 瑞那你就会打出，假设它现在只打出一个电子，应该是可以打出很多个了它就会变成一个激发态变成一个激发态激发态。那我们侦测，它现在是举一个电子的例子啦，事实上它可以打出很多个电子啦那我们可以算这个所谓的电子的结合能电子的结合能结合能我等一下再讲电子结合这要用下一页图讲的时候，所以 S 光SPS 的特色是可以鉴定材料的各种化学组态因为你不同的元素里面的电子的结合能是不一样。大家以前都有学过轨域嘛不同轨域发出的光谱，不同原分子的轨域发出的光谱是不一样同理，那个 X 电子电子打出来的间接能，大家也都不一样所以说可以做什么材料分析表面的材料分析还有化学元素的分析。如果是化合物的话，你可以分析这个电子是属于什么化合物里面的有间接的电子适合做什么高分子的什么碳链分析这个我们就不管了。陶瓷材料材料断面分析其实我们半导体没有在做这个啦高分子碳键分析我们没有啦半导体没有高分子碳键啦，陶瓷材料也没有啦通常我们就是做元素分析啦，还有间接啦元素分析跟元素的间接分析啦
好，我们来看一下哈，看一下这个XPS 这个原理哈，XPS 这个原理哈，我们看这个能量的这个图哈，用图去记你才记得熟哦。我再强调一下，不要死背公式，用图记才记得熟。比如说 X ray 哈，这个很强的这个光子的能量打出来哈，你看哈。这个，比如说2P 的电子要逃逸到自由空间去哈。第一个你要克服什么？先到表面哈，表面叫费米能阶嘛哈，啊这个叫间接能啊，这个我们定义叫间接能啊，定义叫间接能。等一下啊，这个箭头跑掉，我们定义叫间接能啊。我们定义叫间接能啊，这个叫 binding energy，binding energy。好，这个是 work function，work function 定义就是费米能阶到真空能阶，真空能阶。好，到了真空能阶，电子就是自由的电子了啊。那自由电子的话，它还有能量，它还有能量。那我们就侦测这个 kinetic energy 那我们侦测这个来去反推到 EB binding energy。我们来看一下公式哦。我们入射的 X 光的能量已知嘛比如说是100K， 对不对？那 binding energy 1、2、3能量守恒嘛，对不对？这个涡方旋已知涡方旋已知，然后凯天定 energy 电子跑到外面的动能可以用 detector 侦测这也可以量得所以你就可以得到1号的什么 binding energy binding energy。那不同的这个轨域的电子，它的 binding energy 是不一样的，所以就变成很特殊的一个什么图谱，很特殊的图谱很特殊的图谱这个公式要背一下看你喜欢看你喜欢怎么背，用图背最好是2个都背了因为总能量等于3个能量相加嘛，那我们要算谁？我们要算谁？好，这仪器帮我们求出什么 ？binding energy EB EB。好，那我们看一下这个很著名的一张图画这个铜的分析这画的非常好我们说这个 SPS 只能分析表面 ，SPS 只能分析表面 ，OK 所以这个 X 光X 光有1000多 EV 这很强这杀死人了，我跟你讲这会杀死人好，这打进来以后这个把铜的国域都打出来铜的国域都打出来。那大家有没有看这边 binding energy 这边是比较这个值是比较大的，这个值是比较小的注意跟一般的相反binding energy 左边是大，右边是小。那你可以看2S 它能量不够把 ES 打出来了当然你用到10000伏特就可以了但是他就选1000多了，1000多的话就ES 打不出来，但是2S 打得出来2S 就打到这里2P 就打到这 2B1 2B3 打到这里，然后3S 打到这3P 打到这，所以说这个图谱这个铜的 XPS 是独一无二的。比如你元素周期表每一个去打，每一个都不一样，每一个都不一样每一个都不一样。所以我们说什么 spectroscopy 就是所谓的什么什么能量谱或是什么波长谱我们讲 spectroscopy 就是谱，中文就翻成谱啦，就是乐谱那个谱啦乐谱大家每首歌不一样嘛，对不对所以说就是用那个谱那个字代表说大家都不一样的意思spectroscopy 这是 SPS 的 spectroscopy 大家都不一样所以说是打表面打表面打表面这边记一下大概只能打10纳米左右。你不能说我要分析我深度是1 micron 的 SPS 我要给他笑死你要想光电效应X 光电效应嘛，它只能打表面
再深就打不下去了啦，再深就打不下去了啦 X 光，哎，穿透也有限啦，哦，再深就打不下去了，就打表面。但是打表面足够而已啊，因为现在都奈米科技啦，其实我们薄膜大概就10奈米厚左右而已啊。哦，这薄膜都很薄啊，哦，10奈米就几乎都差不多就落在这个 order 啦，那前接面呐，啊，比如 silicon 前接面呐，High-K 的材料啊，金属的杂极呀，大概就是这个厚度而已了。哎，所以 SPS 现在是越来越重要。早期做到 micron 根本不要 SPS 嘛，都这么厚也不能分析啊。哦，分析起来也好像垃圾用牛刀。那现在的膜厚都是这么厚哦，都大概就10奈米的 order 哎。我们现在已经到奈米的时代，再过5到10年到 N 会到 N 床的时代。N 床时代这个也可以照我继续用，因为这个解析度都可以到 N 床了啊。这个课程讲的这些分析空间材料可以继续用到世界尽头啦，真的啦，用到移民火星继续用了啊。好。那接下来我们再举个例子哦，一样是刚刚那篇 paper 哈，就是 TiAlN 哦，我们这个常用的金属杂质哦，常用的金属杂质就 TiAlN 啊。那这个膜厚我看它没特别写，应该大概是10奈米以内的啊。那你看哈，你看 TiAlN 哈，它去打 SPX 哈。所以它可以打出什么铝的2p 轨域的电子啊，钛的2p 的轨域的电子 ，N 的 1s 轨域的电子，也就是说，它可以确定，就是说哈，它可以确定它有这个元素啦，就是说你这个样品里面有 TiAlN，它确定有，但是它整个大概也是跟 S-ray 一样，大概定量啦，不能绝对定量，相对定量的说，大概是1:1:2，大概1:1:1，大概是这个样子大概是这样子好，那这个如果你要做这个纵深，如果你要做这个纵深的 SRD 分析的话，如果它的膜厚比较厚，比如说是要到30奈米的话，那你就要配合 sputter，就是10颗掉10奈米再打10奈米再打，所以它这边是用不同10颗的深度，然后去做这个 SPS，所以它这边可以看到就是说，从这个也可以看出说深 TiAlN 在不同深度的分布啦，他这个实验还做得蛮深入的他说不同 spine time 就是会增加，就是它的薄膜会减薄嘛，所以在这个薄膜减薄在越来越薄的时候，他发现这个 AL 就是快没有了，但是你的钛还是在，所以钛会在比较底部的地方都还存在这样子，那氮在比较底部的都还会再存在所以说这个用法很巧妙啦但是就是说主要还是做什么元素分析元素分析，还有这个间接像这是 TiAlN 这个间接的电子间接能这个结合能这个电子结合能这个电子好，主要做那个只能给相对含量，还有元素分析还有间接的资讯间接的资讯间接的资讯同样道理我们老王卖瓜一下那这个 SPS 一样我们做这个铁链材料，那我们要确定它这个 HZO 有没有间接呢？那我们就看，这个就是这个 Hafnium 这个，我们去打这个 SPS 这个有 Hafnium
这个的电子，这个的电子，那对应到人家的 人家以前做过的 baseline 资料库也是有这个 Hafnium pick 这个间接的 binding energy 的位置都是一样的那我们没有做这个，这是 ZR 的这是 ZR 的那跟人家确定这个 ZR 这个 binding energy 都是一样的就是这是一个很好的一个指纹的图谱的分析的确定有这个元素确定有这个元素。然后刚好后面讲的都是那个我们实验就是说那个不会考了就是说跟大家讲我们在做的，如果你是做半导体相关的研究的话那你也能做了你也能做，那没有问题所以说这个到现在纳米科技这些材料分析就很重要。好，那我们第一节就上到这好。